憑一口氣，飲一條香，趁住時間享入生命。上莊只有一點鐘，做英雄係一輩子。念經手當來推，行成後背當來物件，把條狗肉來做食，當然通常有家己。對人來講，有害有聽的好就有生命。六種丟棄，有不敗的時候，就夠能站出來。十步做人，不為名利，照到是非角度明知，每一個動作都落地有聲。日本人啊，英國人眼光性格，是為了解每一個人攏憑記人家故事。唱英歌係生嘅精，聽隻歌嘅冇隻星光。英歌是聖人，歌口山長，我古於天。英歌是英雄，腳踏實地，步向回頭。英歌嘅方式，從一個人到一群人。英歌是人若入去天地做工，我們嘅命在是這，我們嘅生活